公園裏怒用怒氣歌聲亂抹，蒼穹那幅你管叫妻妾你咁重格。我夫江陣起咁功，華國嘅盧學勝呢陣牙。我收粉為你面泛紅霞。我獨對雲嘅莊連幾層錯來，怎知道會平白糟蹋？哦，哀家以為你怒氣沖沖，都所因何事喎？原來為此區區小事啊！哎呀，這等失禮，你還說小事喎？如果你怪我失禮嘅，咁就係你不知大禮啦！我呸！各位晚上好啊，歡迎各位。係啊，你8個月嘅團點會失傳呢？不該似嬌似傲帝女花，不修家規你禮貌又錯失，屈膝啜禮花堂風面擦。要不知求到實在笑話，你專顧勁用微笑話。鳳凰玉女那刻賣到在你家。堂上禮未許作白，你分明囂張有心應該責罵。傻夫馬亂講啲亂話我難作啊！要我跪拜聽你話喎，君臣喜用拗運胡亂判高下，帝女傲氣驚雨多謝綠如花嘅關注。你終是龍廟，鳳蕊以為神民間。用女來多謝泳衣人嘅票，多謝綠如花嘅燈牌。你縱胡言亂語，令我咬碎硬牙。既是連並帝夜共定佳話，媳婦下為頭用故何算是得笑話？名分你在下，你是我枕邊人，應能為君臣名義把上禮吧。多謝各位嘅人嘅票。你是無禮虧野人嘅嗎？你既是帝女尊名顯神呢家，又為甚呢分呢家？假如匹你夫似寒鴉。你入得你我門啊，變成我家，起到你亂書跟你牙書甚君臣。多謝晒。歡迎各位新入到直播間嘅朋友啊！大家未點關注，一齊點個關注啊！點咗關注我哋左上角點亮粉絲燈牌。未
敢藐視帝王家，更未敢功勞自誇。往事如煙，夢寐也記否當今晚星上回籠你家，此世俗戲經話。哼！你既訪安祿山，為戀楊貴妃而起逼人，攻破皇城。若不是我一門忠勇啊，你父皇應能重返京師下。你諗下啦，公主。邊有説咁嘅？阿嫂，你國家仲有功勞，父皇都經已封了位極人臣啦。但係官職雖大，仍不過係我父皇所賜啫噃。咁啱嘅，你中意聽嗰首曲喎。哈哈，難以啦。什麼富貴歸你花，什麼可升格？皇城滿布烽煙下。龍樓鳳歌成敗瓦，張後王謝乃誰家？做面上忠良護家，此大天差呀！若不是我一門嚟忠勇嘅保山河，大寇成王已是別人天下。今嘅功法變作野生茶，他是魂歸古道夜鬼回眼。一派狂言多欺詐，誹謗帝王家。睇完直播就兄弟。自大有法意，要做明星上把罪呼作啊！我理直嘅氣壯又何須怕？你木匠權勢欺壓你夫家。為你又再罵，我偏要話，我罵，你敢咩罵事我敢答。你仲有包天膽，兩眼不敢打開眼。